位亲爱的观众们，他们的世界可能是最后一集喽。另外，主演齐景月居然 blue 了，手写道歉信，希望 ending 这一切。首先，我想对谢和弦夫妻表达我的歉意，因为个人的言论导致你们争吵，这是我始料未及且不愿见到的，抱歉。之前好像有点秋。第二，针对浪费公众媒体资源的部分，我为我自己轻浮的言行感到抱歉，占用大家许多时间，对不起。没关系，我们看得很开心。未来我会谨记此次错误，并且时刻提醒自己，我向来都很愿意承担自己犯的错，并且改正，谨慎交友，严以律己。不起负责。为了避免不必要的误会纷争甚至伤害，以后我会尽全力避开谢和弦夫妇。我超会保持距离，我真的是很以我自己为傲，我超会保持距离。前情提要来一下，莉亚15日吴玉瑾祝福老公谢和弦和齐景月幸福，引爆婚姻危机。不甘被影射是小三的齐景月隔一天和他们掌门人谢和弦一起直播公审莉亚。我自己会关起门来修理他，放心。我原本没有跟你很熟，但是这两天谢谢他。齐景月再三强调自己和谢和弦不熟，完全没有感情，何来的婚外情呢？要求莉亚三天内道歉，否则将提告。我在家啦。听说他妈的透明的。哎，莉亚是道歉了，但凭着四张对话截图，立刻打趴齐景月。我租了自己的小窝，欢迎来玩。我自己住，随时过来很晚也没关系。为什么只有我出事啊？我都没有回你，我都没有回你，我都没有回你。只是想要唱歌，只是想要做音乐，这么难啊！我每次找你都是说我想跟你做歌，然后呢，你自己也知道我们没什么。你老婆到底想怎样？我不是他。不要哭了，不要哭了。我刚刚已经跟他说，我们离婚吧。我没有办法再跟他相处了。那是你们两个的事情，你们两个事情干嘛牵扯到外人？我跟你们本来根本就不熟，我跟你也是正常的交流，跟我其他朋友也是。为什么别人就不会出事，你就会？我还处理，我还处理，我还处理，我还处理。谢和弦处理的方式就是安泰座，莉亚甚至放闪说看到他本人觉得很可爱。Yeah. 最后夫妻和好，齐景月公开道歉，皆大欢喜啊！有不少网友替齐景月加油打气，也有人想和他说死避开所有人夫才对。你还要感谢他们夫妻，要不是他们，我们都不知道你到底是谁。娱乐动新闻，我超会保持距离。报道。